咱们大老爷们在家做饭，千万要想着领导。像这种32的铁锅，对于家里的领导来说，其实是有一点沉的。所以呢，我就准备了一口28的小铁锅。因为铁锅要想好用，就要做得厚一点。32的铁锅对于很多女士来说就有点沉了。这款28的小铁锅拿起来不费力，而且炒起菜来锅气十足。因为铁的保温性好，所以菜能一直热，最主要是没有涂层。如果家里有老人小孩，都可以放心的用这口锅，而且这口锅用起来还特别顺手。不管你家里是两口人还是四口人，完全够用。因为咱们家里一顿饭也不可能只炒一个菜，锅用完以后洗干净烤干。当然作为一个大老爷们儿，嘴要巧菜要好，零花钱就不会少。喜欢的点个赞。